好的，有分享才有进步。Hello，各位坦克世界的小伙伴们、观众老爷们，大家好，我是UP主马卡，欢迎大家收看本期的马卡视频。那今天给大家带来的是3台11级车的简单的这个测评介绍。那第一台的话是107-12，那这台车怎么说呢？我觉得就是一个 103B 的一个放大版本啊，加强版本。那单发伤害的话是一样的，然后俯角啊比103B 还少了1度俯角，不过这个都没有关系啊，无关紧要。实战当中体感不是特别的强烈啊。然后再接下来的话就是精度是好了 0.02，DPM 的话是高了150，血量呢是加了200，然后最大的前进速度是加了3点，倒车速度也加了3点。车体的这个转向速度也稍微快了一点，然后隐蔽高了一丢丢啊，隐蔽稍微高了一丢丢，然后视野的话是加了10米。总的来说，这台车其实我不是非常推荐大家去点啊，除非是资源已经就11级车已经做的差不多了，点的差不多了，那可以再去把这台车点出来。好，接下来的话进入实战部分啊，那为什么不推荐大家去做这台车呢？也不能说彻底不推荐吧，刚才说了，如果资源足够的情况下，也可以11级车做的差不多了，也可以点，没车可点了，对不对？主要原因还是环境的问题啊。目前的话，版本重坦比较多，大家基本上所有的肉全部都在重坦线啊，而且除了这个原因之外，第二个原因就是现在的地图原因，走廊型的地图比较多，对吧？你这种纯黑枪的车其实是比较依赖稍微放缓一点的节奏，慢一点的节奏，你的输出的时间和空间会更多，然后比较适合一些平原图啊。平原图的话，黑枪的机会也会更多，对不对？但是这真的是有点这个特质，这个特点吧，我觉得有点逆版本，有一点点逆环境啊。这也是为什么不太推荐大家优先去点这个107-12这台车的最主要的原因。然后这台车玩起来的话，手感跟103B 没有什么太大的区别，定位啊、特点呀、玩法呀都是一模一样。它这个技能呢是多了一个堡垒模式。那其实简单理解这个堡垒模式就是你需要更长的一个变形的时间啊，5-6秒左右的这个时间进入堡垒模式。进入堡垒这个模式之后，你能够获得更高的 DPM， 更强的火控啊，但是现版本节奏这么快的这个情况下，对不对？你进入这个堡垒模式，你基本上可以说丧失了所有的机动能力之后，反倒是有一点点在实验当中感觉到会受到比较大的这样的一个限制吧，这台车。因为你进入堡垒模式之后，虽说还是可以原地去进行转的，但是这个转速呢是得到了一个削弱，转得更慢了。然后呢，进入堡垒模式之后呢，你是不能动的，只存在理论上还能够前进或者后退的这个可能性。因为你进入堡垒模式之后，前进速度是1，后退模式也是1，这和不能动基本上没有什么太大的区别，对不对？然后这把的话，地图是这叫什么来着？齐格飞防线啊，比较蹲的一张地图。虽然说这把也是中坦非常多，纯粹就没有中坦。然后这把对面外场也是给机会了，这蓝鹰豹上来就打残了，然后没多长时间就被我们家这个被我们一起把这个蓝鹰豹做掉了，所以整个外场拿下来了。这场还是有非常不错的一个输出机会的。然后103B 啊，包括这个107-12这种车大家都懂的，这种车一旦你给它一个比较好的这样一个输出的位置啊，它的 DPM 是非常高的。哇，这炮直接砸地上。这种类型的车最难的地方就是输出的位置和输出的机会有点难去把握，难去掌握。这把的话，侥幸黑了一个万伤，其实也没什么好说的，没什么好聊的，因为这种车其实是有一点点比较有一点点无脑，好吧？我感觉其实是有点无脑的，就找个位置往窝里趴，然后黑枪就可以了。然后我的配件我带的是一个疏弹机，带了一个疏弹机，
然后带了一个涡轮。这样的话在这个工程模式下，在普通工程模式下，对吧？它的机动有一个提升。然后再接下来的话，最后一个配件，我记得我选择的是一个通风啊。银币弹320啊，将近320均穿，1700米每秒这样的一个弹速。然后金币弹的话，361均穿的 APCR，1647米每秒这样的一个弹速。这车其实穿身不是太大的问题啊。然后 HE 的话是480的单发，53均穿，弹速的话是772米每秒。我们稍微加快一下速度啊，这种车黑起来稍微的有那么一点点，稍微的有那么一点点无聊啊。这把的话是有一炮盲炮伤害，具体哪一炮盲到了我也不知道。但是现版本这种车真的是输出的机会有点太难得了，我说句实在话。这 K2-1 对面底线这个 K2-1 打得还挺聪明啊，他一直想去吃这个莱茵豹，但是一直没去，这就勾得我很难受啊！我就在等他去吃这个莱茵豹，因为他去吃莱茵豹的话，给我一个侧面这么长的一段平原，基本上我肯定是能把他抓掉的。然后我打算回家支援，等了他半天他不来，哎，我一走他来了，我擦，什么 timing 侠？这时间抓得好牢啊！然后这个散步大家可以看一下，我只能说这台车的散步比103B 感觉好一点，因为毕竟精度更高嘛。但你要问我说它的散步比103B 要好多少？好了也没有多少，好的也不多啊。有时候关键炮就真的就是一到关键炮就给你瞎鸡儿飞。你看刚才打那边那个 K2-1 也是。然后打这个 K2-1 也是，然后有的时候呢又神准无比，有的时候真的飞得很莫名其妙。一到关键炮的时候，他散步就给你整点活啊，给你上点戏，给你来点强度。然后隐蔽的话，那这种车隐蔽肯定非常的不错嘛。完全体的话，如果带排气，应该是能上56甚至57的隐蔽啊，带排气的情况下。不带排气的话，满隐蔽在45左右。这边的话，看到对面一个超级龟啊，不是，这是一个普通的吧？这好像是个普通这是一个破碎者，超级龟，差一炮万伤，这炮是盲到了，出去看是有万伤的。好，然后接下来的话是今天的第二台车啊。谋划者啊，这台车怎么说呢？我个人而言也不是非常推荐，因为它相较于这个10级的爆裂者，它在11级重坦当中的地位是明显不如10级的爆裂者在10级房的统治力的，好吧？那我们还是先从数据上来进行一个比对啊。那谋划者的话，首先就单发伤害提升了30点，它是450的这个单发伤害，然后穿身加的不多，金币弹提升了10点，提升到了328穿的这个APCR， 然后再接下来的话就是它的一个转速啊，转速的话是一样的，前面这个是正常状态，后面这个是在骑射状态下哈。然后俯仰角都是一样，10度的俯角，20度的仰角，然后火控提升也不是说特别的大。基本上10人当中可能感受不出来，关键是什么？关键就是它这个骑射模式下提升还是要比爆裂者要好的特别是骑射的准度啊，这是我10人当中的感觉。然后 DPM 得到了一个比较大的提升 ，DPM 是提升了300多，然后血量的话是加了200，装甲我们一会儿再看。推重比提升了不到 0.5 啊，这个实战当中也感受的不是特别出来啊。然后极速和倒车速度没有变啊，这个下面这个是
下面这个是什么呢？下面这个是骑射的时候的这样的一个极速啊，还有倒车的这样的一个速度，极速是提升了5，然后车体的转向是一样的。再接下来的话就是视野也是一样的。那我们看一下，这台车的一个装甲。这台车其实有一个外号，你们知道这台车的外号叫什么吗？这台车叫谋划者，但是大家把它戏称为还债者。手下是一个260到270毫米等效的这样的一个裤裆，然后手上的等效在350到360毫米左右啊。关键手上这个观察口下沿这儿有一块区域，看到了吗？这儿有一块区域，然后这块区域的话，它的等效只有280到290毫米啊。如果不太好打头包的话，是完全可以压下来抽这个位置的。然后最关键的是这台车它多了2个肩膀，谋划者这台车多了2个肩膀，这样的话会直接让它在这个摆姿势的时候直接被穿侧面啊，稍微摆一点角度，稍微摆一点姿势，就不到300的这样的一个肩膀的一个等效。然后头的话还是蛮硬的，头的话装甲基本上是在400毫米左右。整体的话怎么说呢？这台车关键是它的这个头包要比爆裂者要大，实战当中一会儿大家看录像就知道了。头包大概210毫米左右这样的一个头包的一个等效。看一下侧面，侧面的话是115毫米的等效，炮塔侧面是125毫米，然后菊花的话是只有50毫米的这个等效装甲，后脑勺的话70毫米。接下来我们进入谋划者这台车的实战。今天的这3台车其实对于大多数玩家来说都不是特别的推荐啊，所以这视频做得忘了打广告了啊。那马卡也是一个已经做坦克世界视频10年有余的老 UP 主啊，那每周的话视频都有更新啊。更新的主题还是以这个车辆的测评，包括地图点位的一些运用，还有战术的介绍为主嘛。如果大家有兴趣的话，可以关注一下，点播关注，谢谢大家。我们还是聊回来啊，谋划者这台车的话，其实我觉得，你说它强吧，它肯定不强，它绝对没有爆裂者那么厉害，没有爆裂者那么强。但是你说它弱吧，它好像也还行啊，好像也不弱，对吧？虽然说脑袋上头包大了不少啊，但是毕竟有一个10度的这样的一个俯角，然后还有一个近距离的骑射的这样一个爆发的模式，所以你说它弱，我觉得这台车它真的就也谈不上弱啊，也谈不上弱，就是一个比较一般的这样的一台重坦，中规中矩吧。然后它这个头包是真的大了非常非常多，其他的我都能接受。这个头包大了之后，我觉得直接让，真的直接让爆裂者的11级车谋划者啊变成了一个那个还债者，这个外号起的拿捏的还是非常非常准确的。这边先偷2炮，不着急啊，不着急切这个骑射模式。因为现在基本上大家还是在互抽头包的这个阶段，如果你骑射切得太早的话，反倒是你影响你去打对面的这个击穿对面的这样的一个头包。毕竟你切了骑射模式之后，它那个精度是比较差的。对面的这个还债者直接就给我一炮头包，跟我的亲爱的队友稍微的压一下对面，不着急啊。尝试等待一个机会，这就是机会！我操，这我们的狼鼠直接冲出去，直接切骑射。这个骑射实战当中感觉他真的这个骑射要比爆裂者的骑射要准非常非常的多。数据上来看，好像提升的不是说特别的大，但实战当中的话，我感觉提升真的还是非常大的。哎呦，狼鼠冲的有点太过了，他其实稍微压一下就可以了。没有必要冲下去，又是一炮骑射。我当时是这个车是战地设计没点的，所以440的单发啊，这2炮都算是低伤吧，对吧
440单发的话，加起来应该是880嘛。然后这囊鼠说了个不如老鼠，我靠你！就你这个玩法，就你这个走位，那怎么可能比老鼠强？你这个走位，再给你多1倍的血量，你这时候也死了呀。跟E5迈下头，高打低啊，这其实算是一个比较大的一个优势啊。高打低，偷对面的重坦，这把其实也没有什么太好的亮点，就是很简单无脑的，就是对炮啊。你看这头包又穿了，这已经被穿了几炮头包了，对吧？就这个头包的坚挺程度呀，跟这个爆裂者完全没有办法相较比较，就很容易被打，很容易被穿。我的感受就是可能比E5的头包，或者说可能比E5的头包稍微好一点。基本上这个头包被穿的概率，我个人认为和那个 T803差不多啊，跟 T803这俩兄弟头包的被击穿的概率是半斤八两的，都非常的好打。继续对炮，继续伸缩。我这把所有的血，除了裤裆1炮吧，我记得，除了裤裆被打了1炮之外啊，就这一炮，剩下所有的血全部都是被这个击穿头包之后啊掉的 HP。然后配件上法的话，这台车跟爆裂者是一样的，推荐的带法是带一个通风，带一个这个涡轮，然后带一个这个硬化。我们看一下它的一个炮弹，银币弹啊，银币弹440均伤，265均穿，弹速的话是1193米每秒。然后金币弹的话，323均穿，这个应该是就这两个都是属于战地升级点完之后可以加5穿身的。然后炮弹的飞行速度是1420米每秒。然后 HE 的话是一个540均伤，57均穿啊，1300米每秒的一个高速 HE。这就是这2天比较正常的一个情况嘛，对不对？这炮说实话是没想断腿的，但是很意外，因为刚才那炮就打囊鼠的第1炮，好像也打到囊鼠的腿上了，然后这一炮接着出去，正好把本身血量就剩不多的这个履带给断了，混了2000多的断腿协助啊，爽！好，最后一台车啊，甲虫啊，莱茵豹的下一级。那这台车的话，其实我个人而言非常喜欢，因为它是属于那种非常鸡贼的，半轻坦、半中坦的这种啊，渐的又能点灯，然后还要自己去偷炮去输出的这样的一台车，输出能力也不错。我个人而言非常喜欢这台车，但是我不是特别的推荐，因为的话怎么说呢？就这种车轻坦嘛，对吧？对于这个普通玩家来说，就是会比较的难上手，它的容错比较的低啊。这种一般就是轻坦都是非常高手相的东西啊，特别是新手玩家你上来玩轻坦的话，体感会非常差，而且会比较坑队友。我们还是从数据上来跟莱茵豹进行一个比对，单发伤害提升了20啊，这个甲虫的话单发伤害是340，然后金币弹的话 HAT 290啊，提升了10，然后再接下来的话就是俯角啊，先聊一下这个炮塔转向速度啊，提升了1点，然后俯角是提升了4度，仰角提升了5度，但是大家要注意啊，甲虫这台车的话，它是一个后置炮塔的车，这是第一。第二的话，俯角、仰角这个东西，其实对于大多数轻坦来说，它的作用肯定是没有重坦那么强的，对吧？如果说一个好俯角对于重坦的加成是50%的话，或者说40%的话，那我觉得这个俯角对于轻坦的能力加成可能也就10%到20%左右吧，啊，可能连一半的这个加成都不到啊，只能说作为一个轻坦，让你输出这个俯角，能够让你在打人的时候不至于说被限制，打不到对面。然后瞄准的时间跟莱茵豹是一样的，精度的话好了0.02
啊，怎么看着这个数据有点熟悉，是不是有点像107-12？然后再接下来的话 ，DPM 提升不到180的这样的一个 DPM 提升，然后血量，莱茵豹是这个版本加血了，然后还有战地升级。如果没有战地升级的话，现在是1850的 HP， 提升了大概有100吧。然后看一下这台车的这样的一个推重比，推重比的话比莱茵豹稍高啊，高了3。但这个推重比感觉不是实战当中有感觉，但是只能说提升不是特别的明显啊。车体的转向速度也有，这个实战当中这个就完全感受不出来了，我个人认为啊，隐蔽也有提升，然后视野的话都是420米这样的一个基础的一个视野。其实我觉得对于甲虫这种车啊，最大的利好是什么？目前最大的利好就是它没有竞争对手。就如果你开甲虫进野队，对吧？那对面只能也跟你对位的也只能是甲虫。所有11级清团里只有它现在目前一辆啊。当然很多同学说，哎，马卡这11级甲虫了，这个点灯能力怎么样？我只能跟你说点不过曼迪克尔。T100RD 我觉得也点不过啊，因为它的这个隐蔽在拉满，我记得带着排气的话好像是45左右吧，也就是说在不带排气的状态下它是35、36的这样的一个隐蔽系数。作为一个德系轻坦嘛，对吧？这怎么说呢？这个隐蔽，哎，认了，因为毕竟又粗又高又大啊，只不过没那么长。对面的，哎，看到了对面的甲虫。然后这个车还有一个非常大的优势是什么？还有一个非常大的优势是它的 HE 的穿身比较的舒服。我这边你看切了 HE，120毫米均穿的 HE， 这个 HE 在实战当中打脆皮的时候很香的，很爽的。那对于这台车的技能啊，我只能说这个技能也就中规中矩吧。因为这个技能需要你开炮，就你开了这个技能之后开炮，打到对面，这个倒不需要穿。打到对面之后呢，会延长给对面来一个标记，延长对面的亮点的这个时间。然后还有一个相当于是一个伤害加深啊，就队友啊，包括你自己，他挂的这个伤害加深的标的时候啊，10几秒的这个时间打他的伤害是有加成的。哎，我这把为什么忘了开技能了？这技能完全可以用了。不过我记得我这场打素材的时候，好像是一个白板的状态吧？这车好像是一个白板的状态。这个车的话，战地升级点满，技能还行吧。如果你战地升级不点满的话，60秒的，我记得好像是将近60秒的这样的一个技能 CD， 就很蛋疼。刚开始玩这个车的时候还不太适应，11级车因为都有自己的专属技能，说实话，刚开始玩的时候还真的不太适应。你看我这一炮就给他挂了个技能，这样的话他的这个脑袋上灯泡亮点的状态会更醒目。然后我队友在打他的时候，我这个战地升级好像还没有点了还是没有？好像还没有这个伤害加成的这样一个状态。哦，这边这个完了，这杠7把我亮了，快！S 型走位躲起来！一个 BZ75，一个杠7，这俩兄弟。所幸的是，这把对面的黑枪水平实在是太差了。我不知道大家有没有这种感觉，就最近无数的老玩家和新玩家，回坑，新玩家加入之后，整体所有服务器啊，这2天我在亚服打这个豹1的3环，就不是豹1，豹120的3环。就明显感觉所有服务器整体的这个黑枪能力都有非常大的一个下降。就以前可能亮点对面几秒，这不说给对面秒了，至少能会1000点亮伤害。现在就可能就是300、500，甚至一点都没有了。你看这炮就逼得我没有办法了，这炮我必须开，我不开队友这 BZ75都收不掉。一旦让 BZ75拉上来贴住这个地方，贴住这个位置，贴住这个房子侧面的这个掩体，再想吃它就很难了，而且它可能马上要把我点亮了。这个距离，这个位置，退回来再去点一下。今天视频的话忘了打广告了，最近的话就不打这个带量广告了。
最近的话就是带人员严重不足。那马卡在这儿也是长期招募大量的纯手工的这个带人员，要求的话是全职啊，不兼职的话就每天打个2-3小时、3-4小时，意义不是特别大，因为我要保证我店里的这个质量，对吧？所有客户肯定都想快点完事儿，快点交单嘛。然后偶游盒子的话要求至少1200效率，然后官方盒子这边的话就是需要营地这边的话就是2200的营地效率以上，总胜率52%以上，然后再来去应聘。这个太低的话就低于这个数字就有点不太行了啊，因为有保质保量嘛。然后有意的同学啊，想挣这份钱的同学可以到店里咨询一下，咨询我的带人店客服就可以。店址的话在屏幕的最上方。这很难打吗？这 S 杠7，刚才手下都露出来了，这样都没有掉血。我身后一个103，一个107-12，一个103B，我身后俩兄弟啊，这103B还加载高点。你说这个107-12打不到，对吧？打不到裤裆爆穿，这个我能接受。这103B是什么梗啊？这杠7不说肩膀，对吧？刚才整个手下都探出来了。然后对面这边基本上也没什么车了，其他的所有车也都亮过点。但是我现在有点尴尬的是，我没有容错率了。我这时候如果有700加 HP 的话，我就上了，我真就直接绕着铁路，我就直接上了，因为后点没有车了，所有车全都亮过了。我从铁路拉过来，我直接从这边看能不能把后点鹿角虫点亮。这个鹿角虫应该在这个位置，或者说在这种位置，应该就在这附近。然后我们家这个王总120拉上去了。哦，103B 也在往上走，那这时候咱就可以开工了，可以动了。哎，我什么时候上的？加下速。现在看来啊，现在毕竟是局外人嘛，对吧？分析的会更全面一点，完全可以，现在可以拉了。哦，稍微往上走了走，看能不能点亮鹿角虫，然后跟杠7的距离有点太近了，啊，不敢往前走了。然后这边开始拉了，正好我们家103B 上去带了个节奏。鹿角虫亮点，我好像是切了一炮 HE 吧，454高伤。我们家107-12把鹿角虫收掉。然后好像切回 APCR 了吧，一炮把杠7补掉。总的来说，甲虫这台车还是非常不错的，但是目前的环境而言，其实对于轻坦玩家来说不是特别的友好。一个是说，就是现在大家野队的重坦太多了，对不对？重坦多了之后呢，然后再加上现在的这个走廊型的这种地形，走廊型的这种地图，所以没有肉吃，你没有点亮伤害可混。这个跟体地一样的，其实体地包括火炮和轻坦的这个是一个相辅相成的这样的一个状态，或者说是一个狼狈为奸的这样的一个状态。你体地输出环境差了，火炮输出环境差了，你轻坦肯定也点不出什么伤害。所以目前版本的这个甲虫啊，其实是比较强调个人的输出能力的。这把还是进了一个不错的地图。这张地图的话，布拉格，我愿意把它称之为小普罗霍洛夫卡，因为毕竟也有铁路外的这个公路肉针啊，点亮这个打法，所以这把将近1万出头吧，好像11000左右吧，忘了。大家可以试想一下，如果不是这张地图的话，进一个常规型的地图，对吧？那你在点亮的机会不是很多，点亮伤害混不到太多的情况下，那你只能自己去打。自己去补伤害，但是一台轻坦的容错率，你要去让你自己去打伤害，自己去输出，然后可能还是非常激进的、非常靠前的位置，这个就比较的容错就会比较低了。所以这台车的话，不是特别推荐，没有使用轻坦经验的玩家，或者说新玩家去出这台车，可能你会比较的折磨。老玩家或者说高手，觉得自己还玩的还不错的是个高手的话，那就出就完事了，反正这11级车就这么几台，
好了，那今天这期视频的话，就给大家带到这边。最后是感谢大家收看马卡的视频，我们下期视频再见，拜拜，各位。